正失去爱情的白灵犀，后悔无讲出迄句话，一直惦望雾中飞过来飞过去，正嘛无伊，遐嘛无伊，不知伊敢有和我有同款的滋味。欢迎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做王敏璇。哇，你好。现在就读哪里？我就读清华大学音乐系的二年级。哦，当初为什么会想要考音乐系？因为从小就很喜欢唱歌，从开始会拿麦克风，开始会讲话的时候就会想要唱歌了。你等我一下哈。清华音乐系、啊，我今嘛个，我想讲拢是迄落理工诶，理工类的、啊、台清交，他本来是音乐系，他本来是竹师，但是后来并校了，所以就变清华大学。新竹师范并到清华大学，所以把那个科系并过来，不然它是属于一个比较理工的大学嘛，哈。练声乐是唱哪个声部？我是假声男高音，就是他的音域跟声音听起来是跟女中。低音跟女高音是一样的，你可不可以简单示范一下？我们也都不懂。直接我们来说太难，示范会比较清楚。No so più cosa son cosa faccio, o ti fa cosa sono ti caccio, ogni donna cambiati colori, ogni donna mi fa palpitar, ogni donna mi fa palpitar, ogni donna mi fa palpitar。掌声鼓励，这是谢谢一个很专业的声音。这是哪一出歌剧的一小段吗？费加洛婚礼。费加洛婚礼呀，它是意大利文的，对。而且他有很大的反差，他讲话是这样，对。然后一唱歌，哎，他就这里迈过去，我是那个方向，我大概，但是难度我们知道，你知道。哇，厉害耶，他才20岁耶。而且他有参加过声乐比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哦，而不是唱台语呢？没有，我两个都并驾齐驱，都很喜欢，所以我才来唱流行歌。真的哦。啊，听说你阿公也是我们忠实粉丝哦。对，每个礼拜都在看呢。啊，然后都回家都跟我讲说，啊，那个谁谁谁唱歌都很厉害，然后叫我看，然后一直问我说你要不要去，你要不要去？然后我就说哦，好啦，我来，反正我也喜欢唱流行歌嘛。我原本是先唱流行歌，然后爸爸觉得我在家里一直哀很吵，然后就把我送去学声乐。所以其实讲哦，我想讲讲咱的红人榜已经是转台湾的这个啊，家里是谁哈尽孝的一个管道，没错，跟一个平台啊，这是长辈的一个话题啊，强大的连结。那呢哈，玩红人榜要开商城啦哈，因为很多人尽孝不知道送什么嘛，对不对？就来我们商城逛一逛，我们商城还没有开张。我们的商城叫超级福利社。哎，对，赶快赶快，是不是？啊，我其实家里是谁不知道要怎么，上我阿公阿妈，对不？真的，你们以后要讨长辈开心，就去逛超级福利社，就对了。是是是，那你今天要带来什么歌曲？我今天要带来的歌是《北岭溪》。好，我们闲话不说，来欢迎他们。北岭溪，后悔无讲。
一句我爱你，两句我爱你，我要对你讲出千千万万我爱你。谢谢王敏璇。